整装待发，这比搬家还麻烦，这么多东西，啥都有。鱼不要吵啊，带你去吃鱼啊，小弟。上次来的时候是大飞脚下那个水位在那个位置，现在难怪上次钓不到鱼啦，钓在那个平台上呢，哪来的鱼呢？往前面走，走了1个多小时，又跑回来，前面没地方下车呢，没地方安营扎寨呢，没办法，还是在这里吧。啊，开始卸货。这个产地太好了，平平整整，这脚印是野猪的脚印。我晚上住这里要小心点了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折腾了一下午，基本上弄好了啊。尾半下去啊！哎，这番薯闻到香味我都想吃，这不要说鱼了。你说膨不膨胀？鱼吃的比我们好。这么有诚意，这鱼还不开口的话，是吧？搞不到几百斤，怕是回不去了。不。好，先打这么多下去啊。OK， 别把辣条引过来哈，扎好上好练哈。这脚趾头这么长。